手机放门子音效整女友。强子，不好意思，刚才大哥真的晚上给我买的包，都刷款了，但是我不是喜欢粉色，你能不能跟他说一声换颜色呀？真的，我受软信了。大哥，怎的了，宝贝，多激动了！我一打我死别说，把这裤子。哎呀！你要哭不这么晚干什么？我乐意。怎么了，宝宝？我闻了。